OK，This、okay, time I'm in the 卡丁车。俺们卡丁车，俺们老司机。俺们不会了。好，反正今天阳光明媚。然后我来到了一个开卡丁车的地方，里面已经有人在开了，哇！ 好像还挺有意思。现在我在成都，今天休息一天，来玩玩卡丁车。哇，人还挺多。Two thousand years later. 成都吃了火锅，它那个微浪我已经有点，我受不了。哈哈这个也浪，还好没点浪，不然我就完蛋了。看到没有，这个叫芝士红薯。 好官方啊！<noise> 脑子，<laughs> 脑子，<noise> 脑花，我、哦、说的好听点就是脑花。 现在吃完了，还有冰激凌，已经吃了，什么子没有，还有两个脑子也吃完了，还有两个松桃，这是我的盘子，然后饮料也喝完了，他有冰激凌也吃完了，刚刚刚了做酸奶我一会儿就喝完了，这就是我吃的所有的东西，差不多全都吃完了。我说，今天吃的很饱。 但是显然，可能由于太久没有开卡丁车了，我的车子有所下滑，一直在等那个安全车来救我。太失败了，基本上开一圈它也救不了。我每次都想要尝试漂移，但就一百八十度直接来了个倒车，然后就动不了,了那如果明天录节目的时候你要骑电动车怎么办呢？电动车不踩用门就完了安全性。今天的。 在这里失败告终，我来这本来想过记录的，没想到过了那个被救的，也算成功了吧，过了一个记录，给自己鼓掌。等到下次再来，就不是这样了，好的。